今日过早了，要出国了，简单了。我有冇搞吃吧？甜甜圈、泡芙กับ炖蛋。请两杯啊。甜甜圈两头。2只好啊。甜甜圈。这么多小红景等呗。哦，这个也是啊。等下邊啊？佢嘅係移動兩粒頭等隻香蕉湯。有冇搞我婆吧？爹有果汁片。得把我泡得隻，我能得哦。我做咩咁樣啊？招財貓。哦，內做。呢度水果都做啦，做啲搞三位佢。這個呢，切一個紅景的。咁啊，食得點點解米羹呗，胖你起來胖，食開會得了吼。哇，你做乜啊？動人啊！越來就薄餅向前食開就做出來好難啦，那做落去講嘛，嘅心情啊好。